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冠宇。今天想和大家聊的是独行侠2324赛季先发怎么摆。那么只说错的地方，请大家指正。话不多说，我们马上开始吧。2324赛季，不知道大家对于独行侠的看法是怎么样？但我个人是蛮期待的，因为就休赛期截止目前的操作来看，球队所有的操盘从冬季来看，几乎可以说是非常理解自身球队的不足，进而发动的操作。我们来简单回顾一下独行侠休赛期至今一共有做了哪些操作。从选秀大会看起，今年选秀大会一共是带进了两名年轻潜力 Derek Lively 和 Olivier Maxence Prosper。必须要强调，独行侠操作漂亮的点，不仅是得到了两名有机会可以补上球队不足地方的新秀，更重要的是得到 Derek Lively 的过程中，球队也顺势清掉了合约非常不友好的 Davis Bertans 合约，然后也用了一张交易特例换来了 Richard Holmes 和 Olivier Maxence Prosper。即使 Richard Holmes 掉出了国王队轮替，但他打挡拆的能力相信放在 Luka Doncic 和 Kyrie Irving 的身边都是非常好用的。而且说真的，独行侠禁区战力相当薄弱，对炮是好用，不过就是功能太过单一了。倘若进攻中锋能除了吃饼以外有其他的进攻手段，甚至是仅有中距离投射都好，这对于独行侠整个多边形将会带来直接的影响。而 Richard Holmes 这方面是可以期待的，并且是我觉得影响独行侠禁区战力最重要的人选，没有之一。毕竟 Derek Lively 目前看着和 Dwight Powell 能提供的差不多，可能防守好一点，然后有多些开发的潜力而已。那么时间往下走，独行侠先是以3年 1.26 亿和 Kyrie Irving 续约，我觉得这个动作尤其重要，除了是锁定一名顶级的持球点，并且算是阵中最可以帮助 Luka Doncic 的球员，好避免 Luka Doncic 喊出卖我的任何可能性。更重要的是，这笔签约也让去年那笔交易显得意义更大。虽然说以换来 Kyrie Irving 这种等级的球星，独行侠送出的筹码算是赚到了，也不能怪啦，毕竟篮网当手就是有时间压力，但怎么样都算是牺牲掉了球队侧翼最重要的防守战力，而这也直接导致了独行侠全明星周之后的防守效率从 115.2 掉到 118.4， 所以凯尔厄文续约下去，也宣告上个赛季交易大限的操作算是成功完成。再来就是以2年920万签下了 Seth Curry， 实际上这也是 Seth Curry 生涯第三度回到独行侠。这笔签约老实说也没有多少可以挑剔的地方，虽然 Seth Curry 的防守在后场圈中算是中下水准的，并且伤病隐患也是相当大，但 Seth Curry 近几年也已经证明自己只要健康，绝对是任何球队所需要的战力属性。偶尔能适当分担一些持球，并且他直接剩下 43.5% 的三分命中率，放到非常需要场上空间和一球在手打法的 Luka Doncic 来说是很好的一项能力。这笔签约考虑加码和 Seth Curry 所能带来的，真的是性价比极高的一笔签约。然后3年1200万续约 Dwight Powell 的，说实话这个也是不太需要考虑就能做出的决定，倒也不是说 Dwight Powell 有多强还是什么的，但至少可以确定一点，那就是他知道如何与 Luka Doncic 搭配打球，或许还能偶尔帮忙带一下年轻的 Derek Lively。 现如今独行侠内线的球员名单上看有 Richard Holmes、 Javon McGee、 Derek Lively 和 Dwight Powell， 这四人中 Richard Holmes 即使有可能比 Dwight Powell 带来的更多元，但怎么说已经掉出轮替一段时间了，近期状态怎么样这个有球迷自己是可以理解的。 Javon McGee 几乎可以说是融入不进 Jason Kidd 的体系当中，和 Luka Doncic 搭配这个部分就更加不可能了，毕竟上场时间也没有多少。 Derek Lively 固然是值得期待，但要奢望他一来到球队直接扛下禁区重任，我是觉得风险有点大，所以 Dwight Powell 的续约加上可先发可替补的调度，不管从哪个角度切入，这都是一个必须进行的操作。 Dante Exum 的签约这个部分应该就是出于保险做出的操作而已，我比较想讲的是 Grant Williams 的部分。这笔先签后换如果往深入一点看，真的会觉得这个操作漂亮的不行，而且也是我觉得独行侠2324赛季蛮关键的一名球员。账面上来看，独行侠得到了一个阵容所需要的防守型侧翼，我相信大家一看到这个操作想到的就是这个而已。确实能理解，身高6尺6，体重240磅的他，虽然打3号位可能会有点慢，但真的需要的话可以算是一名3号4号位可随意调动的球员。 3D 属性这是场上的部分，那如果我们把球队操作层面也放进来一起看，这笔签约是会比大家想象中还要漂亮。在绿衫军和 Grant Williams 合约谈不拢的情况下，先签后换只能是绿衫军有的选择，否则就会让他白白离开。不过也正是因为绿衫军进行先签后换，这也帮助独行侠清掉了 Reggie Bullock 的合约，取而代之的战力就是来到的 Grant Williams， 而且 Grant Williams 还比 Reggie Bullock 年轻，我们甚至可以看作是一个升级战力的操作。而且过程中独行侠还保留了他们的中产特例，也就意味着独行侠依旧还有补强的空间。那么回到 Grant Williams 场上的部分，要知道独行侠上个赛季是投外线频率最高的球队，虽然命中率已经是联盟前端班的 37.1%， 但大家可以想象这个休赛期补进了 Grant Williams 和 Seth Curry， 这两大都是以外线作为主要得分手段，并且还是联盟水准以上的外线威胁，以后下个赛季独行侠的外线会有多么强势吗？乐观一点的角度，我甚至觉得有机会逼近联盟前五。而且 Grant Williams 虽然上个赛季在绿衫军季末感觉有点急于证明身价，进而做出很多他不擅长的事情，比如很常说运球切入什么的，但透过他生涯初期展现出些许的运球潜力，加上他
他自己本身也有意愿去尝试，或许在某些时候 Jason Key 会有多一个持球选择可以尝试，甚至如果开发出来也将大大提升独行侠整个球队的战力。所以透过刚才看下来，独行侠阵容的三大短板，即防守型侧翼人选、先发等级的中锋以及第三持球点貌似都有补到，成效虽然不知道怎么样，那至少看得出球队明白自身问题在哪里，也明白为什么上个赛季战绩会在季末被超车。那么稍微回顾了独行侠休赛期的操作，在聊独行侠先发怎么摆之前，我们先需要看一下名单中哪些全是潜在有可能被交易的人选。简单来讲，会被交易除非是很明显的战力升级，否则按照独行侠过去的操作习惯来看，先发的权基本都不会动。换句话说，我们透过排除掉潜在的交易人选，进而看到谁是替补球员以后，那再来组先发阵容相对会容易一些。那么独行侠包含签下了 Exhibit 10合约的 Greg Brown 和 Joe Wiskamp， 签下落选休约的 Walker， 加上双向合约的 Mike Miles， 名单上目前共计18名球员，有15名球员是正式合约。不过即使如此，后掉不可能卖的 Luka Doncic， 然后还有新签的球员有交易限制，然后再把合约价码考虑进去，其实独行侠能动的人选也就只有两个，即 Tim Hardaway Jr. 和 Javon McGee， 勉勉强强加上 Richard Holmes 吧。毕竟杰德哈迪170万的薪资需要换回什么？ Josh Green 的470万也一样。这两人就算会被交易，也应该是作为交易天头而非主菜搭配进去的。那么 Tim Hardaway Jr. 说实话真的很难判定这名球员对独行侠是否很重要。据我个人的看法，最合理的概括他在独行侠的情况，应该就是一名有产量可是效率方面不尽理想的外线出手点。因此，当我们把他4年7500万的合约放进来一起看，至少在交易台上 ，Tim Hardaway Jr. 算是负资产。其实同理也可套用到 Javon McGee 身上，他的合约是3年1720万。考虑交易难度，我是觉得独行侠要直接用他们换来所需要的战力，基本不可能。毕竟这两人都不是特别有吸引力，交易台上也更偏负资产，再能送出的选秀签不多，而且应该也不太想动到 Jaden Hardy 以及 Josh Green。更有可能的做法，应该会是把他们的合约拆开，拆成几份合约再来操作。Richard Holmes 的部分，说实话，我觉得独行侠应该是不会动到他，至少不会那么快。因为就像前面提到的，他可以算是独行侠目前阵中得分手段相对多元的一个中锋人选，并且他所擅长的挡拆又刚好是 Luka Doncic 非常喜欢打的，所以在适性至少没有过多疑虑的情况下，再怎么样独行侠要操作交易也应该不会拿他来开始。那么确定了人选以后，现在就真的可以来排独行侠23-24赛季的首发阵容了。后场的部分根本就不用讨论，肯定就是 Luka Doncic 和 Kyrie Irving。 其实 Luka Doncic 和 Kyrie Irving 这个双星组合上个赛季的表现是要比很多球迷想象中来的好很多，甚至是可以跟 NBA 目前一些我们熟知的双星组合放在一起来讨论。目前 NBA 中的双星组合，比如湖人队的 LeBron James 以及 Anthony Davis， 绿衫军的 Jason Tatum 和 Jalen Brown， 太阳队的 Devin Booker 和 Kevin Durant， 快艇队的 Kawhi Leonard 和 Paul George， 掘金队的 Nikola Jokic 和 Jamal Murray， 这些都是战力非常强大的后场组合。当然我们说他们能相提并论也不是空口说白话，就得分的部分来看，他们两人加起来场均得分是高达 59.4 分。这其实应该很好理解，因为两人都有非常好的突破能力，不差的中距离，甚至外线的出手把握度，考虑遭遇的防守强度来看真的算是顶尖。更别提上个赛季我们还看到 Luka Doncic 增加了更多的低位单打回合。其实从以上描述大家能感觉到，他们两人在进攻端几乎是没有能针对的弱点。 Luka Doncic 上个赛季场均 32.4 分是排在全联盟第二， Kyrie Irving 的 27.1一分是全联盟第八，所以得分的部分，就数据上来看，他们或许是 NBA 中最强势的后场。同样继续围绕进攻端，他们的多元性也是双星组合中相当罕见的。上个赛季防守独行侠最简单的方式，就是让 Luka Doncic 持球过半场以后直接上去包夹，然后让他把球权交出去。这个防守策略也奏效，因为独行侠阵中是没有几个球员具备自行创造进攻机会的能力，就更不用提给队友制造进攻机会了。但在 Kyrie Irving 来到以后，进攻的部分，当他们使用同样的防守策略去防守 Luka Doncic 时，只是 Kyrie Irving 一旦接到球，试问对手三守四的情况下，真的会有比较多的优势吗？这是为什么交易大限以后，我们可以发现 Luka Doncic 遭遇包夹的次数是肉眼可见的减少。再来， Luka Doncic 的身材足够厚实，这时的他可以去给 Kyrie Irving 设挡拆。 Kyrie Irving 在用挡拆以后其实已经非常难受，这时还有 Luka Doncic 的防守牵制力，这也使得对手的防守沟通必须非常清晰，而且他们也必须做出一个非常艰难的防守抉择，也就是防止 Luka Doncic 拿到球权，还是防止 Kyrie Irving 得分，或是因为他们的防守牵制力而解放出的队友得分机会。真的是给独行侠创造出更多元的得分机会。目前联盟中能有这样搭配最为明显的，或许就是 Nikola Jokic 和 Jamal Murray。 不过 Jamal Murray 的进攻能力真的可以比肩 Kyrie Irving 吗？这个应该是不可能的吧。而 Nikola Jokic 虽然是年度 MVP 等级的球员，半场阵地战的表现也相当无解，但论 playmaking 能力，确实 Luka Doncic 会是比较占优的一方。毕竟他就是一名控球手，有更好的运球能力和场上多元性。简单来讲， NBA 中一支球队要同时拥有一名进攻端技能包如此完美球员的同时，还有另一名有身材而且还有足够的个人能力，
来去向大个子球员来打，真的非常罕见。而更罕见的会是他们这一对双星组合的 playmaking 能力。上个赛季这一对后场组合的场均助攻数是14次，虽然双星组合最多的是 Nikola Jokic 加 Murray 的16次，但结合得分的部分，他们的场均 59.4 分是比 Nikola Jokic 加 Murray 组合的 44.5 分足足多了 14.9 分。而且在刚才聊了他们休赛季的操作，在独行侠球团明显往更加的外线出手点来补强，我觉得他们的助攻数是会比上个赛季的场均14次还要多。那么后场的部分聊了很久，我们继续往下聊。那么比较复杂的可能是三号位的部分。即使感觉上 Tim Hardaway Jr. 好像是比较适合的人选，但如果是独行侠球团，我或许会把 Josh Green 摆上先发三号。第一是 Tim Hardaway Jr. 我不觉得他会长留在独行侠，反正 Josh Green 极有可能是球队未来很重要的一部分。第二，其实独行侠侧翼要求的仅是防守和拉开场上空间而已，这点虽然不到顶级，但他还是可以做到。Josh Green 比起 Tim Hardaway Jr. 很像的一点在于，当他外线接到球的时候，他会是一个更好 attack closeout 的选择。也就让独行侠场上会出现更多元的打法，而非双星进攻吸引协防分球出去投三分这样单调的打法。至于四号位 ，Grant Williams 应该是当仁不让的人选了。毕竟独行侠四号位也真的没有多少选择，并且 Grant Williams 也具备独行侠所需要的防守和外线能力，还可以执行换防，这对于独行侠极为重要。然后五号位的部分，说实话，如果独行侠到季中也做出什么操作来补进去，我觉得都不用太意外。甚至如果接近季中的时候，把 Derek Lively 调上去打先发，这个也是有可能的。就看他整个成长的幅度，但开机的部分，我还是觉得 Richard Holmes 会是最有可能打先发的球员，而 Dwight Powell 则会作为备案和保险牌来使用。基本上独行侠的首发不太难排，但他们所能打出来的确保有非常多的可能性。好的，那么关于独行侠23-24赛季先发怎么摆，整理的资料就这么多了。不知道大家还有哪些看法呢？大家觉得独行侠先发应该怎么摆呢？欢迎大家留言轻松聊出，让我知道你们的想法。如果想本期影片，不妨点一下超级感谢支持我呀。本期影片就这么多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